歌谣季岳云鹏和薛之谦，太虐了，他来真是有猫腻啊。无限歌谣季岳云鹏和薛之谦，太虐了，他来真是有猫腻啊。最近在看江苏卫视的音乐创作真人秀《无限歌谣季》，这种直观的看到音乐人创作歌曲的过程，我觉得是很有意义的。这个节目已经播放了四期，虽然有点水，有点拖，但是至少五对唱作人与研修成组合都已经进入了紧张的创作状态。作为一个脸控，于文文真的是挺漂亮的，导致我现在单曲循环播放的一直是她唱的《体面》。抱着大吉他的于文文，一股子古典美。除了于文文之外，最有看点的应该就是小约约这一组了。这个组合里其实看得出来，薛之谦真的很迁就岳云鹏，而岳云鹏现在似乎也已经把膨胀的心态当成自己的人设了一样，到哪儿都要带一波节奏，在音乐上还要挑落薛的毛病。岳云鹏，你真的膨胀了。对薛之谦写的歌词不满意，岳云鹏挑刺。岳云鹏摔抱枕愤然离开，感觉他真的生气了，膨胀啊，真是太膨胀了，一直这样恩恩爱爱的住在一起难道不好吗？为了创作歌曲，薛之谦和岳云鹏合租住在一起，相互了解彼此。薛之谦岳云鹏变司机，回忆辛酸奋斗史，致敬小人物。5月12日，在江苏卫视唱作真人秀《无限歌谣季》和北京卫视大型明星跨界音乐真人秀《跨界歌王》两档节目中，拥有唱作人和评委多元身份的薛之谦与观众们准时见面。在《无限歌谣季》第四期节目中，薛之谦和小岳岳化身出租车司机，在与陌生人的彼此交流中回忆自己的奋斗往事，以今生第一次的主题致敬和曾经自己一样拼搏的小人物。同时在北京卫视《跨界歌王》第三季的第二期节目中，不仅有上线的专业签的严格点评，也有他与新加盟点评嘉宾张宇的幽默逗趣，让节目精彩不断。签约组合变身司机，第一次致敬奋斗小人物。为了让创作的灵感更加鲜活，由薛之谦岳云鹏组成的签约 CP 决定走到户外，以临时扮演出租车司机的方式，从陌生人的故事中寻找灵感，汲取创作素材。与陌生乘客的互动交流，也勾起了薛之谦对自己曾经默默无闻、独自在异乡辛苦打拼的辛酸回忆。在结束了司机的体验之后，两人更来到小约约曾经打工的北京菜馆，两人敞开心扉，与对方分享了自己曾经奋斗的坎坷。薛之谦提到，我最穷的时候就住在火车站旁边，下着大雪缩成一团就在车站睡了，也蹲了半年的盘子，那时候觉得每天能养活自己就好，就是为了音乐。走心的分享，让观众们看到他平时乐观幽默背后的辛酸和对音乐丝毫不妥协坚持。网友们直呼，
还好你们没放弃，也许我们要更感谢你受的那些苦难，也更心疼，一切努力都会得到回报。在经过了户外活动和饭桌上的敞开心扉，两人也成功克服了之前在创作上的磨合阵痛期，对于今生第一次的主题选择达成了共识。正如薛之谦所说，就写那些生活在这个城市为生活打拼，第一次离开家乡也好，第一次离开自己的爱人也好，第一次经受挫折也好，尽力生活在这个时代的一些人的状态。这一次，擅长动人情歌的薛之谦决定要和小月月一起创作一首致平凡小人物的歌，也纪念曾经为了梦想而隐忍奋斗的他们自己。这一份对梦想和生活的赤子之心感动了许多网友和观众。在节目播出后的当晚，薛之谦、岳云鹏的关键词就跃升至微博热搜榜单第四名，大家都直言这一次薛之谦真的戳心了。专业先跨界舞台上线，台前幕后初心如一。在周六晚的跨界歌王中，电瓶嘉宾团迎来了新的成员张宇老师、薛之谦、谭维维和张宇的强强联合。作为电瓶嘉宾团的成员之一的薛之谦，在这一期向大家展示了自己更加专业而严格的一面，让大家看到了他作为一个专业歌手在音乐上严谨而认真的态度。同时，他与张宇的幽默逗趣，与谭维维互动表演方言版绕口令，大大缓解了现场紧张的比赛气氛，让整个节目展现出既专业又不失活泼的风格。开启周六大屏模式的薛之谦向观众们真实还原了他从台前的风趣和幽默到幕后的努力与严苛。正如他在采访中提及，我当时要是唱歌没有唱成功，我现在不知道自己的在做什么。对创作的投入和对音乐的较真让观众们更加期待他接下来会带来的惊喜。据悉，在之后的无限歌谣季中，薛之谦将创作更多歌曲，迎接新的故事、新的火花。请继续准时关注每周六晚20:30北京卫视跨界歌王与22:00江苏卫视无限歌谣季。